我行驶在沱沱河大桥上，我的左手边和右手边就是沱沱河，这是我们母亲河长江的源头之河。昨天晚上一直下雪，现在也在下雪，所以河面上已经结了冰。你现在可以看到，哇，这个风把这个雪花吹起来啊！今天天气不太好啊，希望我们路上顺利。今天要走可可西里，希望今天晚上能到达格尔木。到达格尔木之后就 OK 了，因为格尔木是2000多的海拔，天气气候会比这边好很多。刚刚我们也遇到了一群特别可爱的人，他们从全国各地来到这里，作为一个长江源头生态环境保护的志愿者，非常钦佩他们这种精神。看这路面应该还没有积雪，所以还好。但是两边苍茫的大雪啊，天和地融为一体了，灰蒙蒙的天，白茫茫的大地。但我们会车的时候还是要慢一点。但这种天气不好，还是要开慢一点，安全第一嘛。我们正前方的这座铁轨还是青藏铁路。外面现在是零下4度。爬一个小坡儿，爬个小坡儿，感觉这上面的好像有积雪，有没有冰啊？现在我们差不多就是要进入可可西里无人区了。这里据说是比以前好了很多，以前真的是无人，什么都没有。现在呢，有了加油站，有了服务区、休息区。今天天气这么冷，可能动物们也不会出来了吧？有一些路面，它因为时间长了，因为毕竟跑的大车太多，它会出现这种沉降现象。就会有，你看，就现在这样的波浪形，一会儿上去，一会儿下来。像如果是昨天这种天气的话，还没所谓，但是今天风大雪大的，我们还是要注意一点，慢一点开。这里就到了三江之源的圣洁的可可西里啊，白茫茫一片，除了路上跑的车，
穿越可可西里之前呢，我心里还是有点发怵的，我觉得无人区啊。但是经过昨天跟当地人加油站的小伙子聊天啊，了解了一些情况，加上我之前也看了一些资料，所以还好还好。只不过说没有想到会遇到风雪天气，如果没有遇到风雪天气那就完美了。但是遇到风雪天气也是一种缘分。只要我们谨慎小心就可以了。说实话，我虽然驾龄10几年，第一次走风雪的道路，毕竟在南方生活了很多年。外面的雪花还在飘舞着，不知道是从地上飘起来的，还是从天上下来的。看着地面上横风吹过来，后面大车他催我了，还要超车，他嫌我慢。开那么快干嘛嘛？它是个空车，所以它跑得快。看地面上是风吹过来的雪花，形成了一股一股的。看地面上这些积雪，还有上面风吹过来的雪花。根本看不清楚的前路。我还之前很庆幸走318一路上没有遇到风雪天气，所以说生活挺有意思的，它总是让你要体验到一些东西，然后增加你的经历、你的阅历。这是一个下坡，真的要慢哦，真的要慢。这块路又不平，坑坑洼洼的，又滑，又有积雪。今天路上车虽然不是很多，但是还是有遇到会车的时候，再加上这个路面有塌陷的地方，比如说小下坡的时候，我就发现我不能跟前车跟得太近，有时候感觉刹车刹不住。刚才有一段路况就是我踩刹车就出现声响，咔咔咔的声响，然后感觉你刹不住车了，我就好紧张，一脚踩死，才把速度降下来。所以跟前车的距离还是要保持好，不要挨得太近，而且速度一定要慢，一定要慢。
啊，这真的是一次不一般的体验啊！因为现在路面还没有说出现结冰的情况，或者是积雪很厚结冰的情况，所以暂时还不用装上防滑链。那晚一点看情况，如果有需要的话，哎，我还不会装的，然后请人帮忙在那个服务区或者加油站请人帮忙再装吧。目前看来是不需要的。淅沥，一路有你，走过这里，成就继续。从昆仑山到唐古老，从玉珠峰到玉虚。我现在能见度变得非常非常低，哇，这可怎么办？穿越雪域高原，一路有你，颗颗淅沥，一路有你，走过这里，成就继续。从昆仑山到唐古老，从玉珠峰到玉虚，穿越雪域高原，一路有你，一路有你。现在好像是我们小车可以过，大车都还在原地等着。但是这个冰雪路面还是有点滑。作为14年驾龄的我，也都是在南方开的车，头一次走这种冰雪天气，心里还真的是没底。前面有一辆房车也是粤 B 牌的，刚刚向他请教了一下，他说这里不像318有那种急上急下的坡，所以不用带防滑链。他让我在靠边等一等，看看情况再走。所以刚刚他开始走的时候，就也给我按了喇叭，叫上我跟着他走。这路上好人多。毕竟这是可可西里呀，有大风大雪的地方。哎呀，我感动的要哭。从后视镜能看到后面的房车吗？他们给我煮了一碗面送过来，太感动了。从我后视镜可以看到这辆房车，他们简直是太好了。就因为我们是粤 B 的吗？我想不仅仅因为粤 B，他在路上互相帮助的人，真的是你能感受到这种真诚的。我真的很感动，这是我这辈子吃的最好吃的泡面，我连汤不喝干净，他还打了2个鸡蛋进去，好感动。好人一生平安。天哪，我看到了藏羚羊啊！他们原来是要在这里冰雪覆盖的天地里待着，刚刚没有冰雪覆盖的地方，我没有看到他们啊，太可爱了。